真逆向，你干掉去，你有录下来吗？我手机拿着，我不知道有没有录到。然后就从我面前开过去。哇，那应该是有。好，礼拜一凌晨，现在应该是4点快半。4点快半。4点半。前一天晚上睡前吧，还不到睡前。地震。对，地震的时候，我们地震的时候在看电影，然后看一看，突然地震嘛，结果就大家都醒了，然后就想说，那明天去日月潭玩好了，有够突然。好，然后就找了住宿，然后就找了景点，找了要干嘛，所以就出发了。现在是凌晨4点半，我们要冲日出，要冲5点，应该是难啦，5点半之前要冲到日月潭看日出，不知道有没有办法。所以现在刚出发，在路上了。那我们下日月潭见，拜拜。拜拜。好，我们到湖里这边了。来 7补个货，因为日出赶不上，太阳出来了啊。可是今天的云很厚，所以基本上也是看不到日出，那就不急了，慢慢的从7补个东西。那我去一下厕所。好啊。坐在旁边的用餐区，等厕所的人归来。归来了。一样了。我先讲一下，我平常应该是不会买7超商的咖啡啊，因为他们也持续在进步中，所以来试一下。啊，对，因为我本身是在卖咖啡的。日月潭到了，哇哦！到了，水真的很干，然后中间真的露出来嘞。我们等一下下去再细拍。对啊，只有这个之前只有在那个看过而已。哦，你说那个岛对不对？我也到达目的地。然后现在因为我对日月潭不熟，我只有去年来过法钓，而且法钓也是到定点之后就直接坐船过去了，所以我也不知道我们可以去哪边，然后哪边可以停车，然后什么鬼的。所以我们现在就慢慢看，然后看哪边可以停这个车，然后就走下去钓鱼，然后等住宿、找住宿跟 check in。然后现在看好像也没有早餐可以吃，店家都还没有开。路下前面，哇，那路就没东西了。没关系，日月潭就是长这样，大家都知道。大家知道，就我不知道而已。这是所谓老街吗？刚刚是。之类的东西。旁边还有其他地方，我记得晚上有，是我记错地方，晚上有夜市。我觉得有没有记错？那个大哥走掉，我们想问他，大哥，你知不知道哪边可以钓鱼？日月潭行馆横碧楼教室会，对，这边都是，我真的转错了，我真的转到一些饭店跟那个，对，这不是。你可以去前面回转，没有这里回转吧？水色码头50公尺。我们刚刚就是从水色码头过来的。我要下车看一下长什么样子。我们下车看一下吗？梅子哎，那是梅子。我好香哦，好想吃哦，不要掉地上的梅子。真的，那梅酒很舒服。啊，好香啊，好像很好吃哎！哇哦！所以这就是，所以它会有梅花吗？梅花，梅花。Oh my god！ 好美哦！他在旁边运动。就我们上次法钓附近。它中间的岛在哪里？在最中间，最中间吧 ，maybe。另外一边就对了。我们正对面吗？对，我们刚刚下来的时候是右转就对了，再自己走过去就是另一边了。我们刚刚下转是，我们下来右转。我们是这条下来的，应该吧？猫头。不然我们是哪一条下来？只有这一条啊。走走看一下啦，走。对啊，只有这一条。看应该是吧。猫头跟猴头有什么关系？可能亲戚吧。不好意思，我很习惯一脸正经的想讲干话。讲的跟真的一样。讲干话。就有人会分不清楚到底是在讲真的还是假。科学攻击。有人下去找点，看有没有可以走下去的。现在走回来了。
可以，有地方可以下去。真的啊！嘟嘟嘟嘟嘟嘟，下装备。好，那你别找。好，要爬那我就先关掉，等一下再录。下来了，从那里嘟嘟嘟嘟嘟嘟嘟爬山壁，跟忍者一样。我们刚刚是 Sasuke 附身，不对，Sasuke 会飞，我们是走下来的。好，哦，你已经用好了，小心不要踩到烂泥巴，回不来哦。别踩，没有水啦，但是很美，真的很美。这时间现在是6点40分的日月潭，哎，糊了。beautiful， 就像一个仙境，所以我是仙女，你是仙哥，烂梗。现在是早上时间，快6点吧。好，找到了一个点，就直接走下来钓了。因为我出发前赶着看，想要来看日出，所以钓具什么都没绑，现在一只一只的把它绑好。慢慢等，慢慢把鱼举过来。有啊，干虾有被吃啊，到沉底的都被咬，所以有耐心。好了，怎么了？有东西在吃，难得今天第2次看到讯号，然后我的 GoPro 开不了机，刚好没电。刚好没电哈。不然这样没有电还开不起来。你的电好像被我放在车上哎。干，你没有放在包包里？没有。尴尬了。那我要去帮你拿吗？我排好了，我去帮你跑一趟好了。不要，我又没事。你再帮我录就好了。没事啊。轻微。刚刚我看工作还是比较大的讯号。有大雨的画面的时候，你就帮我开放关掉吧。好。怎么好像一换细线就有动静？应该是才看得出来的动静。对啊。可是也是小小的呢。大哥，我可以来跟你学习一下怎么钓吗？啊？我说我可以来跟你学习一下怎么钓吗？可以，我是钓手竿呐。我也有一只手竿在那边玩呢。手竿的话，那个一般来讲，你钓岸边的话要长。我今天只有带类似13尺的。13尺的。可是13尺，然后水深也快3尺了呢。还不够啦。还不够。哦。像我们在钓竿的话，我们至少都18尺起跳了。18尺。啊，21、24、20、30、27都有人钓啊。啊，线的粗细没有差。线哦。因为梗鱼不是很拉力很那个吗？梗的话，我是一般像我的母线是2号啦。嘿。2号、2.5都有啦。我的主线的话，如果是2号，我就配1.5啦。1.5，那差不多啊。我刚才是1.5，钓了快2个小时都没动静。对啊。我刚才退1.2才看得出来有小鱼在咬。对啊，因为你近嘛。了解。我们这个就是怕它3不5时才来一次的。了解。如果还断的话就，如果2.5号，我就配2号的主线。所以丢那边水深就差不多要3米了。没有，这是4尺5尺啊，2米多。
啊，钓也是让饵贴在底下吗？还是不一定？对，你看这样嘛，你看这样的它的嘴巴。梗鱼我没钓过哎，我们上次来也没有钓到梗鱼。等一下我秀照片给你看，你就知道。影片照片我有看过了，可是没有实际钓过。因为它的嘴巴在比较下面。所以你钓太高没有用。那像我也不喜欢钓树鱼，灯咖你听有无？灯咖，你说那个指线比较长。哦，我也是短短的，我比你长一点点而已，我大概你的2倍了。啊，我们都是钓，我拢钓倒节的。倒折。这一开啊。选工来看一下，你会不会一下马上中鱼？嘿嘿。啊，这边平常好钓吗？来这边最快中鱼的时间是钓了差不多1个小时。1个小时哦。那我刚刚那2个没有打到，浪费。我钓那么久，2个比较明显的讯号而已。明显有时候那个什么红魔鬼大只的红鬼王也蛮那个的。我想说这边有红魔鬼嘛，珍珠石斑跟无锅鱼啊，是。无锅鱼很难钓啦。哦，这边无锅鱼不好钓。非常最难钓的就是无锅鱼。对哦，我们上次去伐钓也没有中无锅鱼呢，都红魔鬼跟珍珠石斑，然后还有鲤鱼。这边最难钓的就是无锅鱼。这边最难钓就是无锅鱼。因为我第一次在日月潭上岸边钓。你说是钓那个呀？伐钓只有1次啦，我这次第2次过来。可以借我拍一下吗？它好狗嘴哦。这只是我看今天看你大几只都这种大小，好狗嘴哦。至少是让我看到鱼。我沉底的起来啊，虾肉都被啄到烂烂的。对啊，是小的啊。开枪了，没有东西。面钓啊，就法规规定啊，现在下点上了，是比较大间的，1580，今天的价钱。